TSCI 服装智能制造展，机器人能抓面料能缝制，别再说你不相信了，眼见为实。机器人能配合包缝机和平缝机完成2种薄料的分片、抓取和电椅缝纫机协同自动缝制与自动堆叠，还可以搭配 AGV 机器人完成布料搬运动作、上料及成品下料。视觉功能模块能自动提取裁片的轮廓，并智能规划缝制轨迹，提高设备对布料的包容性，能兼容针织、梭织等各种面料的抓取和移展。关注我，带你解锁全球服装智能制造。